东京虽然是购物天堂，想买心头好，但又想悭钱，又不一定要买新的话，东京的跳蚤市场可能是你的不二之选啊。大井竞马场跳蚤市场位于大井竞马场旁边的停车场，坐东京单轨电车去到大井竞马场前站后，步行五分钟就可以到达。话呢度嘅货品种类繁多系冇错噶，大家睇下就知啦。衣饰、家电、摄影器材、手工艺品、一啲绝版嘅玩具，同埋各种稀奇古怪嘅物件都有，谂得出同埋用得到嘅都有啊！有时间慢慢揾，我肯定你会破财啊！至于价格，绝对系超值啊！就好似我手头上呢件大楼 ，J Cool 呢个牌子，正常价位都要港币过千蚊，而呢度就系需要500日元。细心检查完之后是 Made in Japan 的，而且保养得非常之好，机会难得，我朋友冇想咁多就即刻入手啦。唔好以为跳蚤市场只是会卖古董和二手货，其实呢度都有啲店家是售卖自己品牌的货品，甚至有适合年轻人的潮流玩意，价钱都好亲民。好多人会担心去跳蚤市场要夹期，一层就少担心啦，因为呢度是东京唯一一个每逢周六都会开办的跳蚤市场。由于是在停车场搜寻，完全有瓦遮头，行起身都要比其他露天的跳蚤市场舒服，不用担心好天晒落雨淋啊。最后提一提大家时间，上午11点左右到最好，摊档会开得比较齐。如果大家有时间，不妨来这里寻下宝，很大机会会有意外的收获啊。不讲那么多住啊，我去继续买东西啊。